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这支乐西精油啊，是因为治好我的鼻窦炎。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我就发现我有放鼻涕，然后都觉得鼻腔有一个很奇怪的怪味，很像那个臭鸡蛋的味道。然后这个臭鸡蛋的味道呢，伴随着我每天的早晨拿一支这个棉花棒，然后就把它点在这个棉花棒上面。我每天用早晚哦，然后呢，我就这样子进去，这样给它拉拉嘞。这个也是的，这个 V65油一下就好了，然后再滴一滴乐西精油，2滴也没关系啊。把它插在哪里呢？插在我们的鼻子的这个两侧，这边有一个影香穴，你就把它按一按。每天哦，早晚持续到第3天、第4天吧，我就发现我早上起来啊的那个鼻涕就收干了，臭鸡蛋的味道竟然不见了我觉得真的蛮神奇，我的鼻窦炎竟然这次乐西让我不药而愈。